第二届世界大健康博览会11月11号在武汉正式开幕。深圳市元瑞生物医疗科技有限公司携臭氧杀菌王系列产品隆重亮相。我们深圳元瑞生物医疗属于大健康系列，我们和日本、中日合资的，我们最主要是生产一系列细菌、杀毒、消毒系列的产品。据了解，该系列产品经实验室检测，能有效破坏细菌微生物细胞壁，杀灭有害病毒，清新空气，去除异味，除甲醛，改善生活环境。目前已经被北京列入城市公共卫生系统。深圳市元瑞生物医疗科技有限公司致力于研发、生产、销售服务于一体的生物医疗设备，严格把控产品质量，在国内发展多家经销商，同时开发日本、欧美市场，与海外多家企业达成战略合作。